这一大早，小鸟起来喊我起床了，看看，早早的起来就给我，溜溜，你去把袜子给我拿来去吧，我也起来了。哎呀，还有拖鞋，拖鞋给我拿来去。起来得喂它了，还一只拖鞋，去走去，还一只拖鞋。溜溜，去把拖鞋给我拿来。好，哎呀，能干活了。早早起来，小鸟给我整醒了，开始喂它。袜子，再给我捡起来，袜子给我捡起来。哎呀，再把那个拿来。豆腐啥呀？好了，我得喂鸟了啊。这小鸟早早就饿了，该喂它了。乖乖，溜溜，溜溜，别逗它了，溜溜，去把那碗给拿来去。快点啊！